好舒服的蛋蛋呢、啊。你讲话怎么怪怪的？不能再加了。红心皇后，果果饭将要在 YouTube 频道发起挑战，要帮对方画出时尚妆容。只是画着画着，画面又不意外的变成两人的大型放闪现场。太多啦！这样很多吗？哇哦！是这样子吗？好冰啊，好舒服的蛋蛋呢、啊。你讲话怎么怪怪的？啊，这样是不是好了？哇、哦，直接打我眼球！我平常不会用这个蛋呢、啊。哎、欸，你知道这个蛋的用意什么？你知道它怎么长这样吗？啊，我知道，我知道，这样。哈哈哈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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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没有，我们这是有一个主题性的，可以吧？这什么啦？实在是看不懂。看，还有一个爱心在这里。不能再加了。那你要？如果在这个位置可以吗？不知道为什么感觉好像有点时尚感。看完眼睛画的多么深邃。最后一个了，是口红。我觉得顺序反了，我先看你怎么画，我再决定。果果，你终于发现了。对啊。你不要闹啦。谁在闹？好了。好了。OK 的，我画你画得很漂亮。OK， 我知道，我也会帮你画很漂亮。我想要这个。没有，你的妆这个不行，你这真的不能乱动，不然形状就会跑掉。这才叫时尚好吗？红心皇后，我这次的设计主要是因为我想要展现人的七情六欲跟喜怒哀乐。OK， 可以看到它眉毛的部分是比较着重在这个眉峰跟这个眉尾的这个部分，现在女生比较少会注重这个部分。睫毛的部分我发挥了一点创意，不对称的美感，同时点缀了两颗爱心在两边，就是一个是实的，一个是虚的，象征着。想想，整张脸呢，最重要的是，其实在眼睛还有这嘴巴部分，因为你看眼睛有没有，它一直会有种感觉很愤怒的感觉。眼线这边呢，睫毛就算没有长那么长没关系，我把它画出来，象征着梦想起飞的感觉。下面这个嘴唇呢，蝴蝶在飞的感觉，来张开啊！你看蝴蝶在起飞，这肯定死掉吧？死掉吧！看看，非常的人生充满希望的感觉。看着果果饭将不定时撒糖寄出的甜蜜互动，相信粉丝们的生活也是充满希望的吧？完全娱乐综合报道。完全